我走了。我醉啼酒又寒山，霜花满天，一袭寒气冷风帆，酒洒河山，仰望蓝水云烟，连边绝落人间。你们跟嫡族在一起，难道是嫡族的祖宗擅闯蒙古禁地，本该惩罚你们，念及你们无心之过。你们走吧，下不为例。江湖浩瀚，萍水相逢，此生未必再相见。远观天仙无欢，我今醉酒犹在，一别寒山，我何时归来？不自量力！你怎么这么话？谢谢你救了我。你看我干嘛？我正在想，你应该如何报答我。那你想怎样？当然想我们男人该干的事。就是你。